看到这一幕蒙圈了吧？心里肯定在嘀咕，他们到底是在干啥呢？如果告诉你这是在安装空调，是不是觉得有点不敢相信？这是印度人发明的一款土空调，只需要陶土管和水就行了。土空调的设计灵感来源于蜂巢，整个空调是由很多根陶土管子组成，再将所有的陶管塞满后，只需要在上面浇水，就能感受到阵阵凉风。其原理是利用传统的蒸发冷却方法来进行制冷，水在蒸发的过程中会吸收空气中的热量，就会使空气温度下降。当热空气在对流过程中穿过陶土管，由于水的温度较低，遇到热就会吸收周围的热量，从而实现降温。如果用风扇在土空调的另一面吹风，将会加速空气的流动，其降温效果会更好。通过测算，在45摄氏度的大热天，经过土空调吹出的风只有30摄氏度，并且其成本也是非常的低，只要80多块钱，在当地销售非常火爆。炎热的夏天更是供不应求。其实我们经常在一些工厂车间看到的冷风机也是同样的原理，在冷风机的四周装有使用耐腐蚀材料的蜂窝状湿帘，通过水循环系统对湿帘不断增湿，并在冷风机内装有风扇。当风机运行时，湿帘冷风机产生负压，使机外空气流经多孔湿润的湿帘进入机内，由于湿帘上的水蒸发吸收热量，迫使流过湿帘的空气降温，再吹出去就是凉风了。同时由于湿帘上的水蒸发后增大了空气的湿度，因此湿帘冷风机具有降温增湿的双重功能，其制冷效果肯定没空调好，但比空调更省电。